好，大家好，我叫洪鹏，我是 La Guadalupe 建筑设计公司的资深理事，我也是深圳鸿荣园艺方中心的室内设计的设计负责人，主创设计师，那么今天我来给大家介绍艺方中心这个项目的实现过程中，复合曲面的设计与建造实现，整体的这样的一个规划。和一个我们具体的实践建造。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图中的这部分呢，是我们当时的一个，就是一个艺方中心的一个中庭。那么这个是一个实景照片，建造效果非常好，远远超过我们甚至对于这个建造的预期。但是呢，这个也客观上反映了我们对于整体这个施工的一个把控。作为这个设计师的主创，这个建筑设计的主创负责人呢，主创设计师呢，最早在我2012年的时候，当时呢有机会就是说，公司里面我们会出几个关于这个项目的方案，那么我有幸呢和另外几位资深设计师一起，我提供了一个方案，那么很幸运的被客户选中了。那么也感谢当时我们公司老板对我的支持，他让我带领这个团队啊，从2012一直到2017年，那么历时5年把这个室内设计从概念最前期的这样的一个状态，从概念设计到方案设计，再到扩出啊，然后后期我们到现场，包括施工图审核啊，和这个施工方交流等等，那么是非常漫长的一个过程，中间的整个过程也是很辛苦、很曲折，也很有收获。那么最后我们整个这个设计的这个方案最终落实建造以后呢，整个设计效果是。比较好的，我们也是非常满意。作为设计师，我们也是非常满意的。然后我们来看建筑设计的理论与实践。我大概就是说，根据这个项目呢，我写了一些，就是说简单的一些文字，包括一些对于这个项目的一些感悟。那么把整体的一个理论和实践做一个逻辑的归纳与总结。那么首先我们来看建筑设计的这个理论与实践。那么过于形而上的文字游戏和纸面造型呢，是廉价而快捷的。我们建筑师最重要的就是一定要有建成的作品。我们无论多么美好的设计，一定要将它有一个建成的这样的一个实现过程。那么信息时代呢，整体的这个便捷快速传递的这个时代。作为软件媒介和整体信息不对称形式下，使得过于形而上的文字游戏和纸面造型呢变得廉价而快捷。我们可以通过 3D printer，我们可以通过机械臂，快速便捷地制作大量我们在 Rhino、Maya，里，甚至通过 T-Spline，通过 Grasshopper，通过 Python。甚至是我10年前读书的时候，类似像 Mail Script 这样的早期的这种 scripting system，来设计出各种充满张力的复合曲面建筑。我曾经个人呢也是这部分的一个坚定的信徒和追随者。形而上的理念呢，可以通过美感的控制，赋予在一个非常需要有非常具备质量的这样的一个纸面方案上。那么当然了，这是建筑设计最为激动人心的一部分之一，重要但仅占据很小的一部分。所有这些设计理念呢，都应该通过冗长的、繁琐的、来回交替往复的漫长的实现过程。这个实现过程的完整经验，能够反过来指导性的定义下一个类似。令人热血沸腾的项目设计在实现上的可实现性，我们一般把它叫做 construction feasibility，或者说叫做 project feasibility。那么对于项目前期的这个设计本身呢，尤其是复合曲面造型的这个设计本身，是能提供一种沉淀的。整个这个过程是非常好的一个设计、建造、施工的这样的一个经验。那么反过来再反向指导你下一次的设计的时候呢，会成为你宝贵的经验。好，图中我们能够看到一些，就是说，整体这个设计空间的这样的一些复合曲面，这些都是现场的一些照片，整个这个项目呢，做出来还是比较激动人心的。我自己呢是比较幸运，
就是在2012年的时候，当时老板说到有这么一个机会，然后呢，我当时就是说把我曾经，那段时间因为刚开始工作，才1年多的时间，还是有很多学校里的一些书卷的气息，那么我会把很多对于我个人对于曲线的一些空间上的理解，一些空间形式的传递，张力，都通过草图、草模的方式表现出来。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得到了一个方案。那么这个方案呢，然后呢，就是说我们当时汇报了几个方案以后呢，业主选中了这个方案。所以非常幸运，在我非常年轻的时候就有机会带领团队把这个方案呢一直，把它从概念阶段往方案阶段深化。那么这个过程中呢，也回国去跟业主沟通过好多次，对方也是很重视这个项目。对方的这个就是说他们的这个大老板或者说是他们的这个总裁亲自跟我们开了很多次的会，对于整个设计形式、整体空间到各个细节的推敲，我们都来回做了很多轮的沟通，这也是为什么这个项目最终能够成为一个非常好的精品项目的原因。一方中心呢，今年在设计上入围了 Architizer Plus 的这个 Finalist。当然，我们公司也就是作为一个团队呢，也在申报其他的各个奖项，就是这个关于一方中心的项目。现在这个图中我们能看到的这个呢，是我们的就是说我们叫自动扶梯的背板的一个pattern，一个这样的一个图案的实际建造。我们采用了一些人造石的这个具体的这些做法，用反向雕刻的这个做法，那么实际最终把它那个施工建造出来。这 pattern 早期呢是在 Grasshopper 里面写了几个比较，选择的这样的一个，我们选择了几个 Grasshopper script，然后选择几个语言，然后定了几个 pattern，然后发给了这个业主，然后来回跟他们沟通了一下，以后呢定下来了这个方案。总的来说呢，建筑师呢应该是要靠作品说话的，这个作品呢指的是建成作品，我们都接受过最高等的这个学府的建筑设计教育，所以从城市到建筑语汇，到地域，到材料张力的表现力的传递，再到设计师的社会责任等等，整体的理论体系呢，我们大家都是非常的熟谙掌握的。但是呢，理论基础的武装和软件对于设计理念的延伸是非常有限的。面对现实项目呢，在理想和妥协之间的这样的一个拿捏、推敲，甚至作为建筑师对于业主进行影响。我们可以对业主进行影响，我们可以对甲方进行影响，推广设计理念呢，都是这个完整实现过程中非常必不可少的一部分。这个地方我插一句题外话，就是往往设计人员在面对甲方的时候呢，会觉得就是说啊，甲方爸爸怎么怎么了，业主的要求就是神圣而必须要执行的。那么其实呢，作为负责任的建筑师，往往在向业主提供专业的建筑设计的这个过程，同时呢，也应该对业主负责，也应该适当的程度的去影响业主，影响甲方。我们能够给业主带来良性的、正面的引导和影响，因为在建筑设计方面呢，我们是更专业的。那么，当我们能够有机会说服甲方、影响甲方的时候呢，双方能够达到一个比较好的平衡点，这才是成为实现一个优秀项目的必要条件。好，然后我们再来看啊，建筑设计的理论与实践。如果脱离了建成作品，那么再炫目的这个设计呢，充其量它就是一堆效果图。因为我们从事这个行业，我们的所有的理想和抱负呢，都不应该仅仅停留在纸面上。我们选择了建筑设计这一个非常的高度的反商业的投入产出比极低的这样的一个行业，注定了我们每一位都是理想主义者。那么理想主义最珍贵的地方，恰恰在于实践的完整性。那么这种坚持与实践是区分理想主义和空想主义最本质的核心，也是我个人笃信的一个观点。也就是我们要把 idealism 和 utopianism 彻底区分开。这两者是有差异的。这个是立方中心的另外一个室内的中庭，等会我们能够看到更多关于立方中心的一些设计细节。
好，那么这个易方中心呢，这个项目本身呢，对于开发商来说，它是一个非常优秀的战略推进的项目。那么它并不是说是一个开发商，因为这个开发商呢，他们并不是一个做大量商业建筑开发的这样的一个公司。这是对于他们这个作为一个城市综合体而言，易方中心作为一个城市综合体而言呢，它是一个大型的战略性的一个推进。也是开发商对于建立一个区域性的城市中心的这样充满野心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步，所以对我们设计师而言呢，则是一个完整的设计体系的建立和完美的理想主义设计和概念的实践经历，这是一个多赢的模式。对于开发商而言呢，这个项目的高品质设计与完成度本身呢，是提升整体战略价值的最大利好，是一个区域性的地域中心。那么对于建筑设计公司啊，就我们公司而言呢，这是一个优秀的项目作品。对于设计师个体而言呢，可以说是我本人，也可以说是我们的每一位团队成员，这是一个完美的理论实践探索和完成。所以我们前面也提到了，任何脱离了建造无法最终实现的建筑设计作品，其意义都是极其有局限的，甚至无法与建筑设计理论本身相提并论。毕竟系统化的理论能在形而上的层面对思想体系进行影响和再建立，这是我们一再强调的。所以这个设计的项目主旨呢，我们避免了这种传统的大型的城市综合体室内空间过于冗杂和单调的那种静态空间，大而无当，以及呢就是说缺乏交流、打破消极静态的这样的一个空间，我们要让这个动线和空间流动起来。就是做到这种 spatial fluid，并且通过室内空间设计，使得人流、空间体验和商业活动呢最大化的得到交互，exchange interaction，然后我们有交融 convergence，交流 interaction，建立创建一个人们所向往的场所和目的地，这是一个 urban accommodation and urban destination，成为区域性的场所中心 （regional center） 和城市目的地 （urban destination），就是我们往往很多人在谈论到商业建筑或者在谈论到城市综合体的时候呢，其实过于强调了它商业的这一部分，而事实上从地产开发来说，和从整个城市的区域中心的这样的一个战略定位来说的话，易方中心它更多的是面向这个城市这一部分的一个开放性空间，它更多的是去积极的去影响，在这个区域内人们啊，这个城市内人们从城市尺度去影响人们的行为，对人们产生正面的影响，去引导人们的行为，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常常能够说到的城市综合体，它其实更多是一个 urban accommodation，它应该是从一个城市的角度和尺度上来发散。来深入，而不是完全纯粹通过一个商业的角度来思考，这样一个项目的推进。好，这里呢，我展现一些就是说在对这个项目思考的时候早期画的一些草图。那么这个项目呢，我们看到图中能看到分为三个中庭。那么这三个中庭呢，是整个这个项目的一个最积极的探索，也是整个把它给卯住，三个 anchor 把它给定位。那么这三个中庭呢之间，我们通过一些流线型的这种fluid music rhythm 啊，就这种充满了音乐性的流动的这样的一个韵律的节奏控制，像通过水流的这样的一个 momentum，通过水流的这样的一个流动的方式来建立这样一种空间上的流动性和对各个中庭之间的一个连接，我们有激流，有缓流，所以最终呢，我们把这三个中庭，当然也是业主所要求的。他们需要，每一个中庭都有一个主题，那么我们，对每一个中庭呢都定了一个主题，也就是我们后面能够看到，我这边就是，把 PPT 再往后推一下，这是第二个这个 sequence 的这个草图，那么我们能够看到，在三个中庭所展示的这样的一个手绘和它这个我们现有的一个空间关系，母题与整体性的控制。在这个设计的过程中呢，通过对整体主题的控制和设计语言的贯通呢，将设计的各个细部、建筑的各个细部啊，包括天窗、天花、铺地、拦河乃至服务台和休息区域，
啊，都充分规范在一个完整的设计语言框架之下。让建筑空间呢，在保证了多样母题的同时呢，有很强的整体性和控制力。那么，通过这种充满着张力和简洁的设计手法呢，最大化地表现了空间，那么为人流提供了这样的一个场所，同时呢，也造就这个艺方中心，它其实在运营上是非常成功的。所以我插一句题外话呢，就是说这个艺方中心本身，2018年度的话，它其实是深圳市就是说最成功运营的一个案例，年总营业额是在40.7亿，基本上是深圳市城市综合体里面第二和第三名之和的总和。好，然后我们继续来看下一章节。就是说，现在是我们到整个艺方中心的最初这个概念构想到设计完成实现。我们能够看到这边，这个是我这边的一些这个施工的这个案例，这个就是施工现场，也就讲到我们之前说的这个复合曲面。前面呢，我们能够看到就是说，从这个草图到整个室内空间的这样的一个整体的流动性和这样的一个复合曲面的关系。当我们完成了所有的相关的图纸、所有的平立抛、所有的这些相应的，包括我们能够提到的这些，我们讲叫曲线的 set out interior curvature set out，就是说所有的曲线的模数化、样板化。那么我们有一系列的非常系列的图纸，非常细的图纸，因为这些所有的面，包括从这个蓝盒表面，我们一般讲叫 bulkhead section。我们 bulkhead section 其实严格意义上讲呢，我们提供的剖面呢，它是一个 typical bulkhead section，它是一个典型的剖面。但是由于在这个平面上，它是一个不规则的复合曲线。所以复合曲线叠加到一个斜面和一个曲面的情况下，就形成了复合曲面。在空间的这叫 three dimensional curvature。这种 three dimensional curvature 呢，它的每一个剖面其实都是不一样的，都是在渐变的。所以我们做了大量的3D 的这个模数化的模型和这个现场施工的大量的样板段。那现在这图中我们能够看到的呢，其实就是说现场的一个施工的一个样板段。那么包括它的这个天花跟这个灯槽，包括我们对于这个店面前的，包括这些防火卷帘的位置和这个楼板开洞的位置的一个整体协调。这张图也是另外一个角度能够看到我们这个这个是电梯部分的这个灯槽啊，那么就是说自动扶梯和这个楼板开洞的这个相交的一个位置，那么它如何把我们的扶梯自动扶梯的这个外表皮跟我们的这个建筑主体的这个天花部分和建筑主体的蓝盒部分在材料上做一个设计语言的统一，那么这个也是施工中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包括我们对于灯槽的这个交接，和它一个宽度，我们要设计一定的 buffer zone，所以说这个自动扶梯的这个灯槽和这个我们天花的灯槽之间呢有一定的这个就是说缓冲的地带来保证，就是说在实际施工中有可能会出现的一些问题。就是这么说吧，因为实际施工中有相当大量的不确定性，所以有经验的建筑师呢，往往在做这个设计的时候，在手法上和在设计语言上，他是会有一个预判的。你甚至可以就是说能够预判到可能会出现的施工问题，而去规避这种手法。这也是往往我们能够看到有很多设计语言，无论是在建筑外立面，还是在室内的这个设计的交接的这些交接处，在有可能会出现拼缝困难的情况下，往往都会做一些比较大的 C channel，比较大的这样的分缝，比较大的这样的一个交接处的一个缓冲地带，这个是当然我们以后可以再就这个话题要展开讨论。然后我们来看啊，参数化设计在现实项目中的这个具体思维体系的建立和效果实现。我的这个工作组呢，就是说我整个这个设计团队呢，是我们 Lagoala Low 第一个全面用 Grasshopper 参与整体设计的。这个在今天看来没什么了不起的，但是呢，因为我们比较早，因为在2012年上半年的时候呢，我们就开始全面采用 Grasshopper 参与整个这个设计了。所以在当时作为一个实际项目，而非就是说一个研究生的这样的一个学习项目的这过程中呢，这是一个比较早期的一个实践。艺方中心呢，采用了大量的这样的参数化的设计体系，那么建立了比较科学的数学模型。我们实现了从整体形态到天窗再到各个扶梯细节的这个全套体系上的这样的一个参数化设计。
这个整体思维呢，对于现场施工的方式和协调呢，具备非常好的一个科学的指导意义，因此也是因为这个原因，达到了极高的一个施工的完成度。我们现在能够看到几张图，就是说这个是我们前面提到的，包括我们整体的这个，因为我们楼板呢是，我当时在做这个画草图时候，完全是严格按照草图画的，就每一层的楼板的开洞都是不一样的，每一层的店面线也都是不一样的。有一个非常强的一个空间流动性，因为这个楼的这个总面积非常大，它作为一个商业建筑的群房，总面积大概能够接近20万平方米，然后有7栋塔楼在它的上方，算上地下有2层商业，地上有5层商业，所以说整体是一个7层的非常大的一个庞大的建筑。那么无论我们从对于空间体量的形式的削减也好来说呢，还是对于我们创造一个流动性的这样的一个室内空间的丰富性来说也好呢，这种多样的这种复合曲面的设计呢，是有它存在的极高的意义的。另外这张图上我们能够看到这个扶梯背板，我们能够看到这个扶梯背板的这些所谓的这个，我这边画一下。就是我们这个扶梯背板的这个设计语言，那么也是结合了我们空间的这样的一个设计母题，就是说能够有一个非常强的这样的一个流动的动势，那么根据这样的扶梯背板的这样的一个动势呢，我们再通过 Grasshopper 来控制我们这个每一个 pattern 的这个小的节点的这个半径的大小，然后我们再到施工现场呢，把这些细节的这些 pattern 这些图案呢，严格的把它就是说实现出来。同时呢，我这边这照片可能有点缺失。我的每一块的这个玻璃上，我其实都有一个这个 frit，它是一个就是说一个多项渐变的一个 frit，就是说叫玻璃彩釉，是这样的一个下来的。同时，我们在蓝盒的这个表面，这边图上这里能够看到这些颗粒状的这个，我们会有做一些压印的这个，在人造石上做一些压印的这样的一个处理，就是说我们在这个蓝盒的这个表面，在玻璃后方。也有大量的这些点状的这些 pattern，那么这个 pattern 这些图案呢，它也是我们根据参数化调整以后，然后做了一些多样的一个变化和控制。那么在这个它的作为一个半径的这个调整上呢，它其实是这样由疏到密的一个往下的一个调整，而在这个整体的这个控制上呢，又是一个离这个。我们这个交接处比较狭窄的地方呢，就相对密一些，提高它的密度，然后往这个宽松的区域的地方呢，它就会相对就是说舒缓一些，这都是一个我们对于这个整体的一个设计母题的一个控制。这个项目呢，就是说这有大量的这样的一个实践的经验价值，然后我们业主也是非常专业，非常的投入，所以包括施工团队，就是说大家都非常想做这样一个精品项目，最终也是很幸运能够把它都实现出来。这个然后是我们主入口的一个，就是说，这是一个天花，这是一个天花，然后主入口的这样的一个大型的一个pattern，这个呢有别于前面的穿孔板，这部分我们用了 GRG 来做这部分的这个材料，然后呢，这部分的这个这些灯带的这个具体的建造呢是用镂空的形式，而不是用背板雕刻的这样的一个方法，这是另外一种建造的做法。同理呢，这一块呢，它存在的施工难度的挑战呢，就是说，因为这个面呢，它是一个曲面，本身它这个是一个复合曲面，然后呢，在这个基础上呢，我们在这里再分布这些所有的这些 pattern，那么给它一定的这个，这个 variety 有一定的这个变化，有一定的这个节奏的控制，然后这个是我们蓝盒的一个施工，我们能够看到这现在这个现场这一块呢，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些所有的人造石这些 solid surface，它们所存在的这些位置，那么能够提供这些。最重要的就是一个转接交接面的这样的一个复合曲面的控制和调整。OK，然后是天窗，天窗部分呢，相对来说就是说比较传统的一个做法。我们测试了差不多12版的这个天窗，但于最后呢，就是说甲方这边的话，对于成本的一个控制跟核算，我们最终还是就是回归到了这个 die-grid system 三角网架结构，看似简单，其实这里图中每一块的这个三角网架呢，这个小的三角面呢都是不一样的，每一块都是不一样，所以我们一共有1247块不同的这个小三角面，所以即便是最简单的这个三角网架呢，其实它的施工难度是有一定的挑战的。那么，非常幸运的就是说，最终的这个施工效果非常好。
然后我们能够再回到这个现场的这个完成以后，这里我要提一下，甚至包括就是说像这种小的细节，当时我就是这个 info desk 跟我当时在 Rhino 里面拉的是完全一模一样的，我也很意外，就是说业主对于这些所有的小的细节能够全部如此高的投入，我们也是感到非常幸运，就是说。因为往往很多开发商他对于一些细节，他可能不会有这么严苛的把控。此外，我这里每一块玻璃都是曲面玻璃，每一块玻璃都是曲面玻璃。我们甚至局部采用了一些冷弯，我们有热弯也有冷弯，那么然后每一块玻璃都是曲面的，所以这个效果是完全就是根据我们的最初始的 initial design 在这个。我们的犀牛模型里面几乎是一致的。当然了，这个过程中我们模型重建了不下100遍，就是说具体要去调它的这个半径是多少，半径是多少，然后就是上端半径和下端半径也都不一样。所以就是说，非常有价值的一个，对于建筑师来说是一个非常有价值的一段经验，对于这个开发商来说的话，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精品项目。另外呢，还有就是说一些小空间，这个是一个厕所的等候区啊，洗手间的等候区，同理就是像类似像这样的一个休息座椅，那么业主也是投入了，我们用了 solid surface 啊来做这一块的这样的一个座椅，所以所有这些曲线啊都和我们初始的这个 3D 的这个设计呢是完全一致的，包括这些曲面的这些分布啊都是完全一致的，所以这个也是非常，怎么说呢，非常很荣幸，就是说。业主基本上是高度尊重我们对于设计的这个整体的这样的一个坚持。总的来说呢，每个设计师都渴望能够像奥斯卡·尼玛耶那样子去工作了，但是现实对于这个理想，当它有一定限制的时候，坚持和平衡现有条件的方法会在实践过程中得到锤炼。那么任何的建筑设计机会呢，都应该有这样的热忱和坚持。然后呢，这边我也再强调一下，就是说，这个项目呢，我是代表了 Guadalupe 建筑设计公司，参与的这个项目。然后呢，我很荣幸能够作为这个项目的主创设计建筑师，我能够作为这个项目的leading designer，作为整个团队的负责人，我感到很荣幸，也很感谢公司给我这个机会，和大家，同时也很感谢 Archidog 感谢 Archidog 的主创人员能够。提供这样一个机会，让我和大家来分享这段经历，同时，我们也可以建立这样的交流和联系。同时呢，在这里我夹带一个私货，就是说，之后的话，我们会，也是我现在手头的另外一个主推的项目，叫济宁文化中心，这是一个，也是一个大型的复合曲面项目，我这设计出来跟这版一方中心其实风格上是非常像的。这个呢，现在正在施工过程中。这个项目一旦造好以后呢，设计效果会非常的惊人，非常的棒。我也提前跟大家先广告一下。那么以后，也希望有机会能够将济宁文化中心，作为一个更大的一个 anchor project，跟各位来分享。好，谢谢。